老板有说什么未来吗？所以真的有老板这个人？有啊，可是他说要去韩国工作。你是说这个工作吗？韩国大葱啊，老铁，你看韩国大葱多大？韩国有要好吃点哦，韩国小北，韩国吧。那你们怎么没去韩国找他？我们传讯息他不会回啊，因为我们又不是梅亚。还是像我的，我就是个梅亚。我觉得他大家看我们会很开心。没有，我觉得他会爆气。我也觉得他会爆气。哎，他不在做工程。两个月嘛，做工程啊，老铁。工程呢？想不想我们呢？他那个人？哪个？哪个？哪个？米娜。米娜。米娜，你还敢问米娜？你有约你？看，你连口罩不戴。哦，你知道现在整个韩国好像没有人戴口罩了。那你知道最近什么日子吗？啥东西啊？不是啦。国际鉴定赛。难道你忘记你是超认真少年吗？来穿一下。1950年开始，国际技能竞赛从西班牙开始世代传承，而台湾的选手从地区赛选到全国赛，再到亚洲赛，今天能够参加到国际技能竞赛的朋友，都是各个行业中的佼佼者。好了，你们可以放开我了，我真的会好好的拍摄。你确定你等下不会去明洞吃生章鱼？真的，我一定会把工业的好好的拍好，把每一个技术都拍得非常详细。好，你说的哦，没问题，你们要相信我，我真的会偷袭，我真的会好好拍。我看你们年终也不用想了，不用想了，那你也不用想了。那我们要猜什么？走啦走。不是啦，没有啦。我说年终，我们大家可以想一下，看到几个月啦，拜托啦，救一下啦。今天是测试日，这是模具项目，所以模具项目就是你会自己带一些设备嘛，小东西，然后小工具、刀，但是机台是由大会他们去提供的。现在有点问题了，难道是刀立人在弄？没有，因为他今天就是在测试机器嘛，因为才不会到时候比赛机器又发现你的这台机器就是有问题，然后所以我们台湾的选手就是来试机了，然后我们真的试出问题来了，然后试出问题之后，他们现在在跟所有的专家裁判在讨论，看看说这个问题到底是谁的问题。哦，我从远远的听起来就是说编程会有顺序嘛，比如说先升起来，然后再转再降什么之类的，可能他原本机子原本的设定的顺序跟我们以前习惯的不太一样，好像在沟通这件事。这个时候大家看到没有？大家看到没有？我们日本的朋友出来帮忙了，冲出来好像有一番想法了。日本的选手刚刚突然举手就说：“哎，我好像知道怎么弄啊。”其实每一个公司跟每一个厂牌，他们做出来的机器，有人习惯，有人不习惯，它其实就是有编程的问题，然后还有就是习惯上。你可以去选择，像你在做细修的时候，你要一次啪啪啪啪啪一次走完，还是说你要每一刀确定一下，每一刀确定一下，每一刀确定一下？那这个当然是做的弓箭跟你做的东西是有所差别的。总而言之，就是因为抽签的关系，所以一号机会是台湾跟日本一起使用。刚刚就是日本的裁判他们有出来帮我们解决这个问题。台日友好 ，Japan Dasubi。嗨，大家好，欢迎来超人少年，我是韩国杏鲍菇年耀，我们即将要展开国际技能竞赛韩国版。我们现在的位置呢，位于韩国的高阳 KingTex 天后展览馆，它的展览馆非常的多，1、2、3、4、5、6、7、8、9、10，然后每个都非常的浩大。而我们的这次比赛就在天后展览馆里，走吧。在这个展览馆呢，总共有8个职位，台湾派出9位选手要一起争夺这个世界的金牌。嗨，大家好，欢迎来超人少年。我们在这个区域，你可以看到不同的区块，它其实正在进行着不同样的比赛项目。你也可以在这边呢看到不一样的人种跟不一样国家的人，然后也看到了很多这边有现场的旗帜。那我们就话不多说，走吧。这次的比赛项目呢，就是有8项，然后待会我们就先来去找找我们台湾的朋友们到底在哪里。
第一站50号区 3D Digital Game Art。第一站呢，就是一个非常困难的一站。这一站里面就是你要设计游戏啊、艺术的角色啊。他们上舞场的时候呢，就是他们会用 Maya 或者是 3D Max 去做他们的角色的建模。那在下舞场的时候，他们要用的是 Photoshop， 有没有？四个人的工作，现在一个人要做完，所以同时要担任艺术总监，同时要担任执行者，同时要建模，同时又要有一些美感，你才能够来参加这个比赛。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荧幕的上下两边。下面呢，这边有一个叫 Fortnite， 上面是他们现在的选手正在画的角色，也就是在下午场的时候，他们要使用大量的 Photoshop， 大量的图层。那他们有一些规定，他们能使用的图层只能到几层，选手们都不知道今天的考题是什么。那今天的考题就是以绿野仙踪四个角色里面，你要挑出三个角色，然后去符合他们官方所定出的这个 Fortnite。的这个风格，也就是说，他要把这三个角色转变风格，变成他们。然后像日本队，就不愧是动漫的领先团队，非常强的劲敌。来看一下中国的，它其实很完整。我觉得这一组比较变态的就是，你们看它现在做阴影。以前我们在做电脑软体的时候，其实我们是建模之后，然后我们会模拟阳光的方向，你就可以打出那个阴影。他们在做的事情是用 Photoshop 假装它是 3D 的，然后要把它做出这个 3D 的影像。现在是我们第二站，就是我们在比非常熟悉的模具。我们之前有跟大家。在别集有讲解过，我们在拍这个技能竞赛的时候的模具在考什么样的项目。那这一次呢，就是要比塑胶射出。塑胶射出是什么呢？手表、手机壳，还有你的那个玩具。塑胶模具是一个极度精准跟专业的重要功法。它的模具如果做得好呢，你们公司生产，它最后在 QC 的时候就非常的轻松。但是如果你前面塑胶模具做得不好，你的模线分得不对，那你最后你就差赛。所以在这个技能竞赛的比赛里面呢，我们之前拍过全国的嘛，到现在今天这种国际的，那你为什么想为什么没有亚洲呢？没到，因为亚洲竞赛是在2025年的时候，大家还记不记得阿春部长说的台湾亮起来？那这个是我们台湾的同学啦，大家可以看到他们这次在韩国提供的 CNC 设备是一个 DNM， 其实我没看过这牌子。原本在比这个项目的，他们要用的是这个 DMG， 就是 Moly 爆肝贵的那个。因为这一届很特别，不同的国家认养不一样的比赛项目。那韩国他们就认养了 CNC 这个项目，所以他们就用了一个韩国自己的机器，就从 PMG 变成 Damn。不过有个好消息，你知道每次在比赛的时候，不同的国家的不同裁判长他们会出来命题，那最后呢由投票去选择出这次比赛的这个科目要用哪一个评审的题目去做修改，但是呢他会委外去让他修改30%。这是蛮幸运的，是刚好今年比的这一场选到的是台湾的题目。主要你看过，让台湾这帮小兵第一得开始起来了。我刚刚观察到一个小细节，大家有没有看到曾文渊曾同学的后面的那个工具柜天钢？其实大家都知道，在比技能竞赛的时候，有非常非常多的材料啊、耗损啊，很多学校要自己掏钱出来支持啊，老师要自己去募款啊。那这一次在韩国的此时此刻，我一定要特别感谢这几家提供我们这个甄选手刀把工具的安威，提供他工具车的天钢，还有提供他洗刀的惠德，还有提供他射出机的世纪贸易，感谢这几间公司。所以各位有在看我们频道的厂商，或者是各位你有这些材料或者是各种工具的，我觉得都可以去 sponsor 给这些小选手。你的小小一个刀片，对他们的比赛，对他们的过程当中都是非常大的助力。不一定是这个项目啊，不管是提升饮料啊、衣服装备啊、耳塞耳罩啊，我觉得其实你看台湾一个小小的地方，我们真的是已经非常努力了，能够争取到这么多的趴数到这个战场上。接下来在他的模具成品出来之前，我们要来到下个地方 ，Let's go。云端运算，那在云端运算里面比的是什么东西？考官会当下设出一个考题，帮我辨识一下政府推荐的一个政策，好，到底是民众大家是喜欢还是不喜欢？就像是每次我们影片拍出来，就会有称赞你的观众跟靠北你的酸民嘛。那这个时候，如果你身为一个老板，好，还是身为一个政府，你会怎么办？一个一个看，然后统计画一二三四嘛，对不对？对，那如果这个留言一次来个2000万折呢？选择不看，当做没错一次。因为现在在这个时代哦，就是云端数位的统计是很重要的，他们呢就要设计出一套系统，就可以快速跑跑跑跑跑，然后这个时候你就会有正向跟反向的积分。大家可以看这里有个排名，现在我们台湾目前的分数是排到第4名，我们好像第四名。他们在今天现场，他们才会知道说他们要处理的题目是什么。然后你要立刻马上开始设计，然后开始让这个你的设计去运转，它就像是个解谜游戏啊。所以你解不出来的时候，你就怎样？就放弃。你看，已经完全不动了。
就有一个他已经在这个空白画面，从我刚刚开始讲话，他就已经空白到现在。然后这位就是我们台湾的选手啦，从他的侧面荧幕当中还是可以看到，他现在正在做他的系统连结。你知道今天拍摄真的是压力山大，不能吵到他们。因为我觉得在座有很多选手，他们都已经练了六七年，就是为了这个比赛，所以我们要尽量避开跟我们的选手交流。所以我们去跟别的国家选手聊天好了。今天除了选手之外呢，你都可以看到，就是有很多穿不一样的制服，然后后面都会有写上他们是在来这边干嘛的。然后像这个 team leader， 这就是我们台湾的朋友。同学好。哎，你好，你好。你是 team leader， 团队领导。是。有空吗？就是高同学。哎，是，你好，你好。高同学，你在这边当谁的领导？哦，我是在台湾担任选手管理的职务，这是带领选手出来比赛，包办选手的大小事情。你可以身上这几个是什么？就像是我们一个传统，跟各国交换不同的徽章。那这树懒是什么？哦，这树懒是哥斯达黎加，他们说他们路边都看得到树懒，就跟台湾的猴子一样常见。哦，那你有听过树懒叫的声音吗？不好说，不好说。好，那樱木同学跟我们解说，就是没问题。那如果你讲解不好的话，就回去打篮球了。我会想好篮板球。可以跟我们大概讲解一下这个项目在比什么吗？资讯网络技术他们比赛分成三个部分。对，第一个是做伺服器的设定。各位平常上设用的网页、网站，它的底层其实都是一个实体的硬体的伺服器。那另外一个部分是在做网络的架设，有点像是你中华电信在家里，还有在他们公司帮你做的这些事情。第三个部分是属于故障白错的部分。当你的网络故障不能用的时候呢，会需要找出问题点在哪里，并且进行修复。那有没有曾经哪一个是超强的？我们之前有拿过银牌，平台非常厉害，在二三十个国家中脱颖而出，夺牌真的是不简单。因为不同人比吧，一个选手他只能一生中只能参加一次这种世界大赛，所以这次不管成绩如何，就是人生最后一次。是的，啊，不管是快乐还是悲伤，哇，一生中只有一次的机会，真的是关枪，你果然可以当领队。那请我们的领队来跟我们大概讲解一下这个虚幻的文字里面，他到底是要跟我们讲什么呢？网页技术。这个是叫做 HTML 的一个语言，其实就是各位平常在上网的时候看到的网页，实际上在传输资料的时候，其实就是传输这些文字，比如说图片或是文字，都是在这边做定义的。大家可以这样想象，就是我们在做纤细，还是我们在做折床，比如说一个什么圆圈，然后画一杠，然后三，有没有？我们会写出一个像大家一般可能很难去理解的制图的图稿。你只要拿这个制图的图稿去任何一间工厂，大家就可以做出一个这个东西来。你可以用这样子的概念，然后去回想、回推成就是网页设计。没有错，它是一样的东西。不过其实我有个疑问，你几岁啊？我今年26。26岁，那算是一个刚退伍、刚出来打混的年纪。没有错。那为什么才26岁的人，你可以来当这个领队呢？他们经历过了，其实我也经历过。不瞒你说，其实我以前也是国手。哎呀，所以你以前是哪一个类组的国手呢？我以前是商务软体设计类的国手。想必你当年的成绩绝对非常的惊人。当年非常可惜，差一点点就可以夺牌。哦，所以你当年的名次是？哦，当年只获得了优胜。好，那你可以离开了，谢谢。好，谢谢。没有了，没有，回来就回来。是我认识金牌的选手，我可以介绍给您。软体设计金牌吗？是的。好，那我们就找金牌。好，我们欢迎我们的歌手，在我们这个擂主里面，可以跟我们看频道的观众们讲解一下这个要比什么呢？我们这个职类叫做 IT Software Solution for Business， 我们用软体的方法去解决商业上遇到的一些难题。是。但我们这次的主题啊，是首尔的智慧城市，就是选手们要在接下来的4天21.5个小时内，完成一个在首尔这个城市里面的食衣住行娱乐各方面的系统平台。也就是说，如果今天我要来首尔玩，那我要怎么样购票，或者是我要怎么样订饭店，那这些都是在这个网页比赛当中重要的一环。那一届你考的题目是什么？我的题目是石油公司。那你有跟资安的人做成一组吗？就是然后入侵他们石油公司，然后把我们做出来的系统是等着被他们入侵的。讲到今天，我想要麻烦你们做一套系统，但是我想要用经济舱的价格都能够订到头等舱的位置，那你可以帮我做吗？这个大概只能打电话了。打老师的电话吗？不是不是，老师，我现在有个困难，那个经济上的问题。如果真的是要从就是经济舱啊的票价去订到头等舱的位置的话，其实是要走网络安全的部分。好，大家可以看到，在我身后的这个就是高同学跟黄同学。那里面有一个有趣的事情，就是赖啊，他们曾经在我开放全世界各个骇客好手们。
有没有任何人能够突破我们的系统。这个时候全世界是唯二两个人，其中一位就是他，而且那个时候他才高三，他高三就已经突破了这种大公司的企业系统。所以你觉得他们两个一组比的会是什么样的比赛？突破大企业，可能像三星之类的，在韩国三星，然后就比赛看谁能够入侵三星，然后谁就赢了，是不是？对，还突破三星冲。他们这两个比的就是资讯安全。后面的比赛总共也会比三天。今天其实我们拍摄的时候我特别小心，因为在韩国，好想赢韩国，所以我们怕我们可能任何有一个太靠近选手的动作的时候，就会被当地的裁判哦，就是插个踢之类的。那我们先往下一步走。好，那这个黄色的这一站是什么呢？我们来学个英文单字哈 ，Mobile Application Development， 不容易啊，简称就 APP 啦。好，恭喜这位冲长，这个很需要特别帮他讲解。因为这个选手是这一届里面最年轻的选手，叶家军，叶同学。现在他们应该是在最后 final 的阶段了，就是他们在最后做交流。那 APP 因为也是这几年新出来的一个项目， APP 的程式像 Android 有 iOS， 所以不一样的系统你就需要不一样的撰写的方式。不过我听说他们好像都是考 iOS 比较多，因为iOS 比较统一，就大家比较没有争议啊，不然就是不同的国家用不一样的东西，这也有点麻烦。你知道在这次这个最后一场是最变态的，因为那个手机 APP 啊，从来没有人知道要比什么，因为这是第一届，所以他们手表也练，平板也练，手机的任何系统他们全部都练。然后哦，这个很酷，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因为这个赛场在韩国嘛，所以他们就有展现出一些韩国的历史故事。他们在1966年的时候第一次加入了国际技能大赛，第一位得奖的选手，还有他们的第一面金牌，他们1968年在地区举办的第二届比赛的车床照片，还有到近期2001年的世界赛冠军。说到这里，各位观众可能会想说，为什么我们介绍的项目这么少？因为呢，其实今年是一个本来就不可能完成的比赛，原本这是一场不会完成的比赛。第46届原本举办在上海的国际技能竞赛，因为疫情延后了一年，但因为上海的疫情延续，在今年5月大会宣布取消。那些为了赛事付出青春的选手们哀鸿遍野。不过因为各方国家的努力，大会决定再次举办，并且由各个国家认领比赛项目。这也是史上第一次国际技能竞赛分批举办在不同一个国家，四处绽放。Goes to Chinese Taipei. 你说参加这个竞赛能干嘛呢？这么多的单位和公司投入，真的有效益吗？我想对他们说，让新的一代出去看看世界。让这块土地的人可以和更多的人交流，让年轻的自己能够有更多的资历和体验。不管最后的成绩如何，能有这样的经验站上世界舞台一决高下的人，都是赢家。看这个台湾小伙太狠了，韩国吴章宇老铁，章宇是活的，韩国韩老，韩国老，韩国大葱啊老铁，你看韩国大葱多大，韩国有好吃点哦，韩国小北，韩国的韩国小北。